这个研习会创办的目的是在恢复民族固有的精神，唤起民族自信心，开发脑力资源，鼓励创造发明，使青年走向成功之路。81名大专和社会热爱创造发明的男女青年参加了这个研习会，从本月20号到26号一个星期的时间，他们学习了发明方法论、发明专利和企业等课程，每个人都有了丰富的收获。